一些反华势力称，通过国家强制性的劳动力转移和扶贫计划，新疆数十万少数民族劳工被迫的手工栽棉花，这些完全不符合事实。实际上，新疆的棉花生产早已经实现了高度的机械化，既是在忙碌的采摘季节，也不需要大量的采棉工。据我们新疆农业部门发布的2020年的数据显示，新疆棉花的机械采摘率已经达到了69.83%，其中北疆的棉花95%都是通过机械来采摘。新疆的棉纺企业都是合法注册、依法依规生产经营的企业，根本不存在强迫劳动的问题。这些企业按照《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劳动法》、《中华人民共和国劳动合同法》等法律法规，与各族员工依法签订劳动合同，充分的保障他们的劳动报酬权、休息休假权、劳动安全卫生保护权、获取社会保险福利等权利，以及宗教信仰、民族文化、语言文字等方面的权利。针对一些国家以所谓强迫劳动为由限制新疆的棉花进口，其根本的目的是通过打压新疆这些重要的行业，破坏新疆稳定，遏制新疆稳定发展，剥夺各族群众的生存权、就业权、发展权。